跪了吧。那不要跪，不要跪，跪着台长替你背业呢，站着吧。感恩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广大灵感观世音菩萨，感恩十方诸佛菩萨，感恩龙天护法善神，感恩卢金红台长师傅，你辛苦了，请你老人家。他很会讲哦。请你老人家给我外孙看看图腾。问题我还不老啊。他说老人家，我真的难过了半天呢。我有这么老吗？哎呀，他是2009年11月1日生，属牛的，今年6岁了。他生前是缺氧窒息，产前拽出这个，后遗症是现在还不会讲话，不会讲话，完多动症严重，看见了吗？开始。啊！就先说这里开始。我讲话你不要不开心啊！不，你说吧。这个是个小鬼呀、啊！本来不应该到人间来投胎的，是啊、他逃出来的。啊！哎呀妈，那该怎么办呢？逃出来嘛，就好好把他皈依正道呀。《西游记》里面看见观世音菩萨不啦？把很多小鬼不是照样让他皈依正道啊？明白了吗？明白。这是个小鬼呀、啊。所以你现在开始每天给他念经，念经。他以前我总念，给你可爱看你的那碟了，他总成天拜佛。嗯，他胆子蛮小的，胆子小。胆子小，他胆挺大的。在家里。家里也挺大，我看反正。跑出来胆子就小了。什么都敢动过，也太多多动太严重了。小鬼，他是来讨债的。是啊。你是他谁啦？我是他姥姥。那么他就是来讨你那个儿子和媳妇的债的。他妈，我女儿，我就一个女�儿，我女儿今年是81年生人，属鸡的。她现在她精神，她狗吓唬的精神不太好，后来治疗精神已经差不多痊愈了。我就跟他，我就念跟他念佛诵经啥，就我自己承担，她也不能诵经，就请观世菩萨，请观音菩萨。你女儿嘛，就是被你念好的呀。但是你女儿养出来这个就是讨债鬼呀、啊，是我她在地府里逃出来的小鬼呀、啊，是，你听得懂吗？你现在每天给她念大悲咒，能镇住她17遍，心经念21遍，好，礼佛念3遍，嗯，然后给她念解结咒78遍，然后给她念消灾吉祥神咒49遍，好了。给我女儿念是给她念的，给她，给这小鬼，小鬼念啊，听不懂啊？听懂了，得烧，需要烧多些小方，我功课怎么做？功课刚刚不是讲过了？你别糊涂了，记住了，先把小的先搞好吧。这个小家伙到了7岁半的时候，特别要当心，他有个结，下面会把他带走的。什么时能会说话呀？关键7岁半的时候有个结，下面会把他带走的。听得懂吗？说话了，小鬼叫他说话，必须要有户口。他现在人间没户口，你得求观世音菩萨，我都没办法。听得懂了吗？是，成天求观世音菩萨。原来他是叫季新德，现后期改名叫季坤九了。我现在是名字没有用的。啊、你记住了。他是顶替人家一个死掉的人逃上来的。是。你们家族里面有没有一个死得比较冤枉的人呢？那不清楚，反正。不清楚，有没有自杀的？不太清楚呢。哼，你老公辈儿上的就有一个，好像跟铁路有关系，好像被火车压死的，也不知道怎么自己卧在铁轨上的。是。明白了吗？明白。好了、这小家伙就是顶替他来的。是吧？好了。你给我女儿看看呗，我女儿。你们每个人都这样，人家不要看了，赶快啦，你不要让台长。好嘞，好嘞。